歹势，请再讲一摆。不好意思，请再说一次。歹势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不好意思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歹势，我听无。不好意思，我听不懂。歹势，我袂记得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忘了。歹势，甲你叫一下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你一下。歹势，请问便所伫倒位？不好意思，请问厕所在哪里？歹势，这敢有人坐？不好意思，请问这里有人坐吗？歹势，我拄则无听清楚。不好意思，我刚才没听清楚。歹势，请讲较慢咧。不好意思，请说慢一点。歹势，请驶较慢咧。不好意思，请开慢一点。